国民主党的党员们，今天我们在这里纪念35年前死难的烈士。我们为什么站在这里？这是我每年6·4都问我们年轻党员的一个问题。6·4那天，李英之先生有同学倒在血泊中，我有朋友倒在血泊中。6·4之后，这么多的死难者，我认识一大半儿。我在这里纪念他们，是因为他们和我一起并肩为民主自由而战。你们为什么站在这里？如果你们想明白这个问题，就知道你们今天做的是一项伟大的事业。在那个时候，如果一个有正常良知的人不站起来反对共产党暴政的话，他就不是一个正常的人。同样，今天的共产党暴政比所有经历1989年都知道，比那个时候暴政要严酷得多得多。如果我们不反抗它，如果我们不推翻它，我们还是人吗？在这个暴政下，整个的中国变得不正常。那些暴政下苟延残喘的人才成了正常的人，我们反倒成了人类的艺术。但是我从来没有觉得孤单，因为当你阅读人类政治时候，你会发现在人类漫长的历史长河中，真正代表一个民族和一个国家希望的，是在最黑暗的时候高举光的人们。今天你们举的旗帜，你们手持的横幅，就是我们中华民族未来的光。当我看到这2年这么多的年轻人，这么多的你们来找我们的时候，在去年11月，当你们看到共产党那面血旗，你们眼睛火红的时候，你们扑向血旗的时候，胡廷峰3次被打倒在地，耳膜打穿，但一步没有退却。焦瑞麟脑袋被打破，但是还是扑向了那个站在最前面的混账。朱东东站在那里像一座雕塑，这些都让我看到了1989年英雄的身影。所以我们今天站在这片土地，是一片自由的土地。在美国为这片土地奋斗的时候，一个诗人说，这是自由的土地，勇士的故乡。因为有勇士，这片土地才获得了自由。华盛顿将军也曾经兵败山中，非常的困顿。但是美国历史学家说，只要华盛顿不交枪，美国革命就没有完。同样，只要我们每年站在这里，不管我们只有几个人，只要我们高举1989年的旗帜，1989年就没有失败，我们一定会胜利。让我们高呼口号，迎接那个胜利的日子。打倒共产党！打倒共产党！中国属于人民！中国属于人民！共产党！打倒共产党！为我们人民报仇！为我们人民报仇！我们来自中国不同的地区，但是所有站在这里的人，包括一些还糊涂的海外华人，他们都是共产党暴政的受害者，那些血洒天门的先烈。跟我们怀抱同样的愿望，就是有一天，在中国的大地上，在我们的祖国，在我们的家乡，人民不再受暴政的迫害，警察不再能够随意的殴打人。当疫情发生的时候，我们的政府应当告诉我们究竟发生什么，而不能像那个吸猪头那样掩盖了罪行，还要追究那些医疗工作者，那些敢于反抗的同胞。我们希望在中国的大地，在我们的祖国，还有14亿同胞生活的地方，有那么一天，中国的人可以像美国人一样享受自由、民主、人权。有那么一天，习近平
要站在历史的审判台上，接受人民的审判。我们希望有那么一天，35年来、75年来迫害我们中国同胞的大大小小的贪官污吏，能够被人民追究责任。35年前那场屠杀发生不久，我被判13年徒刑。在监狱里，我们这些面对着共产党暴政审判的人，就只想了一件事，就是把天安门广场赢回来。30年前，我被送到了美国，那时我想这个自由的国家，这个勇士的故乡，这个世界上最强大的自由民主的堡垒，他们会帮助我们中国人。我意识到，如果有一天我们真的能把中国赢回来，还要靠中国人自己。美国人民能享受自由，是因为当年他们有一批勇士，毅然决然拿起了枪。他们对抗的是什么？是当时世界上以3个小岛打遍全世界没有敌手的英国军队。35年前，共产党可以屠杀学生，可以占领天安门广场，但是只要我们不放弃，他们就没有胜利，我们就可以把天安门广场赢回来。但是那要靠我们自己。感谢你们，35年后你们站在这里。很多人说你们站在自由的土地上逞什么威风，有本事和共产党斗去，回到中国去。但是我们在这里每个人都知道，站在这里的人内心是有恐惧的。我们今天站在这里是真正的勇士，我们战胜了内心的恐惧。我们为了35年前那个中国人失去的希望，淹没在血泊中的希望，我们今天毅然决然站了出来。你们的孩子、你们的孙子，以及中华民族那片土地上子子孙孙，他们会在教科书读到你们，也许没有我们的名字。一个人曾经问我，他说：“你为什么不写书？”我说：“大手笔写在山河上。”今天，让我们中国民主党人在这里，在世界的各个地方，最后在中国大地，把我们的理想，把35年前学生淹没在血泊中的理想，最终写在中国的大地上。自由不死，自由不死，暴政必亡，暴政必亡，推翻中共，推翻中共，中国民主。